Hello，真他妈傻眼！刚妈，我跟他女朋友直接传一个 line，传小熊贴图说，然后跟我分手。妈，上礼拜才去大陆跟一起玩，妈传个小熊贴图，小熊贴图啊，他跟我分手。喝得太过分了，我问他，什么理由啊？讲给我听啊。他给我说，说要分手，拿周汤豪的歌来搪塞，是不是？你敢讲我还不敢听。说要分手，我是长得多帅啊？婷婷，你狠心吗？